你们将见证不朽。先让塔尼做仇恨。打！怎么办？那个单下线。那、你这种啊，放开，你这种闪开，要重叠了。 再来是天降惩罚，远程打斗可以先到三号位。远程打斗。如果你跑太慢，你就先在一号，不行，慢慢移出来，不然会没位置。 我就是奥瑞加斯。远程输出去就是末日。远程跟西德，神影跟西德，其他不要靠近元素。 这种伤害，那个重砍不要再过来了。重子不重叠哦，先救人哦。那万一旁边没人的时候，你就不要。先救人。因为你旁边没人，你往我这边撞，我就只能往后退了。那我不会撞到别人。快集合，分摊伤害。来分伤一个一个。分伤到一二号位。 外面那个分伤是谁？小心，小心，两个分伤，小心。我看不出来那个是谁。爱上猫的鱼，哎，刚刚是爱上猫吗？哎，到门口。其实如果那个分伤，他来不及回来的话，那个。 先到一号位的那个可以去四号位。来，三四队采魔桃。帮忙，三四队帮忙。 还是偏向恐怖啊！我就是奥瑞加斯，我就是。没事了，一技出去啊！一个在月亮，一个在大饼。打元素，转打元素哦，打元素。 不要靠近元素哦，记得跟神影。 来，暗影之塔散开。种
房子散开不同点哦。来救人！先救人！先救人！先救人！然后再回来一号位。快集合！分开伤害。分伤，分伤一个一个二。分伤一二号。一个分伤出来，对，过来了，吓到我。门口，翻滚哦，再翻滚可以哦。裂缝魔塔，魔塔，魔塔帮忙踩哦。然后本次到黄刷血一下。好，感谢各位。不，怎么会这样？